彩玉。彩玉是普遍留鸟，在水田、湿地、池畔草地都可以发现它们的踪迹。但是因为它们的个性隐秘害羞，而且只喜欢在晨昏活动，白天躲在草丛中，所以不容易观察，具有强烈领域性，受到惊扰时会隐伏不动，危急时会蹲低张翅，作势威吓入侵者。彩玉繁殖采一夫多妻制，公鸟负责孵蛋育雏，母鸟再去找另一只公鸟交配生蛋。